这个视频技术可高超了。是啊，研究这个呢，这个呀。一个那啥事也不干的人，还没找点事儿干呢，得研究研究做菜呢。没谢呀。饿了？不吃，就等这顿呢。是啊。不会吧？我早上一直吃到10点钟呢。亏了，等会儿我带2饺子回去。上班也搞不过来，就是想说开车可能要开。你不是12点半才下课吗？对啊，差不多1个小时，我怕开车开太久，结果开高速过来20分钟啊。提前给自己放学了。没，就今天老师不在。那个上课，今天上课就是在那边看文章，我就赶快把它看完，然后3个。哎呀，现在没有了，星期4了嘛，老师都这样子了。现在都这样式的了。Hello。好了。姜黄这一看，我还得注意点漂亮点儿，这个漏的少，翻的少。洗菜馅，不要太多，放点盐。简单一道菜就马上做完。好呀，蔬菜都好看，这颜色。再放上鸡蛋，这颜色。3个馅，颜色好看呀。是吗？我看他们那什么嘛，有的说啊，做这个做那，一下走网红了，现在爆红，我也不知道啥玩意儿，不明白。哎呦，网红就是靠网络走。是啊。你咋样啊？这上礼拜我家小孩生病嘛，这礼拜就换我狂咳。换你是吧？你也感冒了。对，今天才更好一点的。这放了几个鸡蛋啊？5个鸡蛋呢？这么多蛋。我今天放了6个，人多嘛。6个鸡蛋。过分了，早饭都不吃。不是。啥意思？现在肚子一直叫。你把那个什么，把那饺子都给我剪盘子里边，剪大盘里。拿这边筷子弄吗？要分颜色同一层吗？还是全部都下？分开吧。多漂亮啊，那饺子。我第一次，我也是第一次做今天。哎呀，我早饭吃到10点了。我要跟你讲早点吃，10点。你不听话。告诉你们点。不听话。你看我早上6点半就给你传讯息。我饿吗？我也起来，我那时候刚醒。我昨天你给我发的我没看见，我上床去找。我昨天还说呢，我想，哎，这刘威干啥？先发个星期5，过了一会儿又发个星期4。他告诉我的，都是他在变动。对，我说原来是周4、周5都可以。我说他，那你说那你回话回我的时间很晚，我已经跟他说完了。对，我没有还好，我昨晚有先跟他问一下。然后我说，你要是中午过来呀，人家看，可见佳慧是灵魂人物啊！灵魂人物知道吧？我们要受他的指挥。是，青年摆渡。哎，这是两位给小妹的这个权利的。